大家，我是Joey教练。这一集大家看到现场，哇，应该知道这一集我们要拍什么了吧？没错，就是大家已经敲碗非常久，也是目前应该算是车友当中讨论度很高的，也就是瓦户车系里面的自行车表还有手表的部分。那今天这一集呢，会跟大家开箱两款，第一个呢，也就是他们的车表，就是 Element Bolt。那这个车表呢，也是目前应该算是车友界来说算是很火红，也很多人使用的一个产品。那等一下呢，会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次以来的使用心得。那因为数据方面的内容啊，大家其实到官网上就可以看到很多详细的数据，所以这一集呢会比较着重在我个人的使用上的体验。那第二个要跟大家分享呢，就是 Element Rival， 也就是他们家非常厉害的三铁手表，那也是这阵子算是讨论度很高的一只三铁表。那它的功能呢，我觉得在使用上还蛮酷炫，我自己使用了一段时间，所以等一下呢也会跟大家分享我实际去使用它，然后来参与这个三铁训练的过程当中的这个实际体验。OK， 那我们就开始吧。OK， 那我们现在跟大家看一下，也就是我手边这一颗 Element Bolt 的这个车表部分。那我会选择 Element Bolt 是因为它的外观设计啊，整体是比较小一点的。那其实它有另外一个车表的款式是叫 Element Roam， 那那个车表是稍微大一点，萤幕比较大。那我个人是追求稍微轻量一点，所以就选择比较小的这款 Bolt 车表。那在功能使用上呢，我们就一起来带大家稍微看一下几个我自己比较喜欢的功能部分。OK， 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 Element Bolt 车表的部分。我觉得车表非常非常第一个值得推荐的地方，就是它很小之外，然后它的空力外形的设计，可以看到这边它的撞风面是不是看起来非常空力感。如果你装在车表上，它的这个座是一体式的话，其实这个整个风切的效应应该是会小很多。那我自己在使用这个车表下来啊，因为它的功能上要连接功率计或者是训练台，这个功能大家应该想必都看过。那我觉得几个比较特色的地方，我觉得它的这个功能表的部分啊，还蛮直觉的，就是如果你今天想要看比较少的数据，然后把数据放大，你直接一直往上按，它就会保留到最简单的内容。所以有可能你只想要看的公里数，你只想要看的距离，甚至是瓦数，你就可以透过这样快捷键来调整显示的页面。这是第一个我觉得在瓦户车表当中大家还蛮喜欢的一个功能，因为你在功能的页面切换上是非常直觉的。那第二个我觉得它蛮值得推荐的地方，就是它的操作非常直觉。你的车表页面啊，相较其他品牌可能都需要用手动的在车表上面做设置，那在这个瓦户车系当中，你可以直接到它的软体上面，然后选择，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是 Element Bolt， 选好之后呢，你到设置这边其实就可以直接调整你现在所显示的这个训练页面。那我随便调整一个给大家示范。那举例，我们要再切换一个，我们一样点进来，然后我这边就可以直接选择一个我想要显示的内容。那我们现在直接来显示一个速度，单圈最高速度。那可以看到这边就会亮灯，然后它第二个页面就换了。所以我觉得在一个车表的设置上面，它算是非常快，可以直觉在手表上操作。那它的导航功能呢，也算是我觉得非常有特色、蛮好用的地方。就可以看到，其实在 Page 这边直接换页，就可以看到目前的 GPS 定位的导航功能。那我自己呢是有实际使用，就是提前把这个图资汇入。那汇入的地方呢，你可以选到这边，然后点进来就可以看到 Route。然后下面呢，其实就可以看到，我之前其实有已经先把环大台北的路线拉进来，因为其实在骑合体的时候，有些路线没有骑过，可能就会没有这么熟悉。那选好之后呢，他就可以跟你说你目前的位置要到起点应该要怎么走，然后还有多长距离，还有目前的时速。那这对于如果你是一个去骑到完全不太熟悉的路线，就可以先行把这样的 GPX 档汇进到你的这个车表当中。那你在没有拿手机的情况下，还是可以用车表提供你一些路线上的建议。那它有一个功能呢，是这个 LED 的灯号显示，它会在上排的位置。OK， 我们等一下如果刚好有电话打进来，就可以看到它的 demo。有没有？它上面这边就有绿色的灯号。那其实在这个绿色的灯号，我们先挂掉。在绿色灯号的这一排呢，在实际骑乘的时候，它会依照你设定的瓦数或者是心率，可以提供你不一样的这个数据显示。举例，我现在是显示三秒的瓦数，那这边就亮灯的地方就会是瓦数越高，它灯号呢就会越激烈，可能就会到红色跟你说，哎，你现在的瓦数有点偏高。那有些人可能是设定心率，那也可以把灯号这边做一个更改。那我觉得这算是在瓦户车表
当中也是车友很喜欢的一个功能，因为你可以在实际骑乘当中看到这个灯号的改变呢，来评估你现在的状况会不会有点超负荷的状态。那这是一个我觉得在网户车表当中还蛮特色的一个卖点。那它有一个功能呢，就是它有内建的训练课表资源，你可以选择，就你今天不知道练什么时候，你可以选到车表这边就有一些功能课表可以让你选择。那我觉得这也是提供你不太知道怎么训练的车友，你可以到里面做一个课表的选择，甚至你可以选择 FTP 测试，那你就可以针对车表提供你的这些训练建议，然后得到更精准的你目前的这个自己的能力状态大概在哪边。 OK， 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的呢就是瓦户的这个 Element Rival， 那这一支呢也就是他们的三铁表款，我这次呢特别选择了这个，也就是他们讲的 Kona White。 这个颜色呢应该是非常亮眼，在最近也是一个很红的色系。那我们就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它有一些什么我自己使用上觉得蛮特色也很喜欢的地方。那在手表功能上面呢，它一样承袭了这个瓦户车表当中非常直觉的这个控制，所以它的手表的训练页面呢也都可以直接透过它的手机的这个 APP 来做一个操作更换你想要它显示的这个内容。那我觉得这也是非常直觉很好用的一个设计。那第二个呢就是它的三铁功能，我在应该是前两个礼拜有实际使用它去做一个三铁的训练转换。那在实际的这个训练的当中呢，我觉得它的转换侦测项目的这个变动算是还蛮精准的，当然一定会有一些误差，因为你从游泳上岸到转换区它可能会有一些时间上的误差，但这也是它特色的地方，就是它可以透过 APP 来做一个后期的调整。你可以透过后期完成比赛之后，然后透过你的每个 GPS 的这个打卡点不一样的地方来更改你的 T1 时间 T2 时间。那这也是可以透过一开始你在比赛当中不太需要专注你到底有没有按了这个分圈进到转换区的部分，因为它手表会侦测你目前的这个运动项目，然后自动帮你切换，你可能从游泳变自行车，从自行车变跑步，这是我觉得它还蛮特色的功能。还有这个功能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功能，就是如果我在手表跟车表先做一个联动的话，我在三项转换的时候，我只要跑接近这个车表，它就会自动把我刚刚在三铁的这个数据直接广播到车表当中，你就会看到你现在 T1 进行了多少时间，然后接下来可能直接进展到自行车项目当中，它就会直接投放到这个车表上。我觉得算是在生态系整合非常不错的一个点。那大家应该也非常在乎，就是这个智慧手表的这个待机，它的使用电量到底可以用多久？那像我自己平常使用的 Apple Watch， 大家知道每天一定要充电，真的是超级麻烦。那像这支 Element Rival 来说呢，它如果你用智慧手表的模式，它可以长达14天不用充电，超级厉害。那如果你是用 GPS 模式，就是你一直开着定位，然后去记录你的运动，它大概可以24小时不用充电，也足够你完成一场北高的挑战。那目前呢 ，Element Rival 它有除了这个 Kona White 之外呢，也有另外一个是黑色的系列。那整个手表的表款设计也会非常典雅。那它的售价以目前 Element Rival 来说，目前的定价是10,500元。那我们刚刚一开始有开箱的这一台就是 Element Boat， 这个车表目前的定价呢是9,990元。至于 Element Boat 的这个电量呢，它的续航时间是可以长达15个小时。OK， 那以上这一集呢，就是简单跟大家开箱瓦户这个车表跟手表系列，在我这阵子实际使用下来的一些比较特色的功能分享给大家。那如果大家想看一些更详细的数据报告啊，或者是一些它的基础这些功能显示，其实在官网上都有更详细的报告。那我自己是针对我比较喜欢的一些特色功能来跟大家做分享，所以如果你刚好也有这个选择车表手表的需求，或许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哦。我是你的教练梁哲瑞，如果喜欢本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喽，拜拜。我对焦现在对在车表上 ，OK， 还没开完，厉害吧？我现在就是要讲这个，我觉得第一个稍微有点可惜的地方，就是它的开机时间到现在应该过一分钟了吧？30秒还一分钟，还没好。好，停。现在录多久？录影时间？1分半。这是我觉得第一个稍微真的可惜一点的地方，就是它的开机时间说真的有点太长了，所以有时候你突然在还没有准备好，然后车友就突然说要出发的时候，你可能收车表会还来不及开机完成的状况下就要出发，这是我觉得小可惜的地方。